先看视频。买回来了，走，快走。这个音乐相框冰箱贴看着挺有意思啊，到手10来块钱，价格倒是不贵啊。然后就是一个塑料壳子，还有一个透明的膜。哦，这个感觉跟保鲜膜似的呀。它是靠这种磁力贴吸在冰箱上的。放上之后倒是挺好看啊。放一下音乐。哦，没有上一首下一首，也不能调节音量啊，一按就重新开始。听了一会儿啊，它就这一段歌。打开之后呢，里边就有这样一个小卡片，还有一个挺简单的小设备，就这么个东西啊。